欢迎来到交税税不高 vivo 智能手机非诚勿扰，有请主持人莫非。欢迎收看大型生活服务类节目《步步高 vivo 智能手机非诚勿扰》。大家好，我是孟非，欢迎各位，欢迎你们，欢迎乐嘉老师、黄汉老师。今天开头说两件事儿，第一件事情呢，是我们有一个离场的男嘉宾叫徐少南，他离开我们节目之后，本来过着比较平静的生活，突然有一天，警方把他请去了，说他涉嫌诈骗。徐少南是哪一个？是那个海豚，大连那个海豚馆的那个是吧？对。去了之后他一头雾水，结果去了之后警察一说他明白了，是他的那个我们每一个没有牵手的男嘉宾离场之后，节目最后都有他们的邮箱公布，他的那个邮箱被盗了，不法之徒就利用他这个公布的邮箱向那些给徐少南写信求爱的那些女孩、女青年下手借钱。哇，这么低劣的手法，结果那些女青年就甘愿奉献了自己的钱财。有人真的就会了，然后后果之后发现不对了，就觉得可疑，向警方报案了。然后呢，徐少南知道这事之后，赶紧给我们栏目打来电话，让我们的栏目提醒所有参加我们节目的男嘉宾，看管好自己的邮箱，定期的更换密码，注意网络信息的安全。在这里我们也谢谢徐少南，也提醒所有的朋友们注意自己的网络信息的安全，不要轻信那些汇款呢、借钱之类的信息啊，算是一个提醒。第二件事情要说的是，8月、9月开始，非诚勿扰栏目将和新疆伊犁电视台、青岛电视台、温州电视台进行合作，选拔男女嘉宾。我们希望这三个地方想上我们节目的单身男女踊跃报名，报名方式出现在屏幕下方。有请今晚24位美丽的单身女生，有请今晚24位美丽的单身女生。24位女生，欢迎你们，请亮灯。有日子没见了，大家应该发现有很多新面孔了啊！我们找几个人做个自我介绍。2号，我是薛慧，是戏剧学在读部博士。我在这里想寻找到那个跟我一直苦苦等待彼此的那个人。今天我带着这颗勇敢的心来到了这里，我想问一句。我在这里，你在哪里？谢谢。可是你跟专攻在哪一个方向？专攻在那个话剧研究这一块。乐老师特别喜欢出点什么情境，让男女嘉宾表演点什么。那个时候你会多叫2号啊。好，可以的，没问题。14号，我叫刘楠楠，我来自北京，我的职业是一名中医顾问。我相信最初的那一眼是最缠绵的。人生若只如初见，何事秋风悲画扇。我来到这个舞台等待我心中的那个他，不知道你在何方，但是我坚信你若不来，此生我断不会轻易老去。谢谢。你们是读了多少唐诗宋词，还是天天都刷微博看呢？读了很多安逸如的这个文章啊。好，15号，我是15号郑秋萍，我来自广西南宁，25岁。我的职业呢是以 IT 公司的财务，其实说的好听点是财务，说的不好听点我就是一做表的，每天和各种表哥打交道。你做什么的？做表的。他岁数大了，耳朵耳音不好了。电子表哥了，老师。你要讲话讲得清楚清楚，好不好？讲慢点不怕。好，电子表哥。好，来来来。我想找一个身高1.74米以上，本科以上学历，成熟稳重有下身的男孩子。我们老板跟我说，只要我能上非诚勿扰，他就给我加工资。有没有加吗？这么一波他还好意思不加吗？
非诚勿扰还有加薪的这个功能。你们老板那个是单身还是已婚？我们老板是单身，45岁，非常非常好的一成，非常优秀的一个男士。你要牵手成了之后，让他也来。哎，如果你们老板从这儿出来，你愿意和他牵手吗？不愿意。你老板听了你这个话，我跟你说，真的很有可能，他暗恋你暗恋了很长时间，他要找一个特别的方式跟你来求婚。他要真的喜欢我的话，他早就下手了，何必舍近求远呢？对不对？这样他需要有一个特殊的情境来表达对你与众不同的这种情感。我刚才老师，你相信我，我认识老板那么久了，他喜欢哪一款型我知道。听下来就是，其实你对老板是接受的，他不选你是这意思吗？你看刚刚做个自我介绍就在他老板这事纠缠这么久，这样吧，也许他回去不给你加薪了，直接变老板娘也保不齐。欢迎你们，希望你们都能够尽快在非诚勿扰的舞台上牵手成功。我们的奖励规定是男嘉宾第一轮亮相获得不少于22盏亮灯，牵手女嘉宾离开之后都将获得娃哈哈营养快线幸福浅浅提供的爱情海之旅，同时他们将获得京东网购商城提供的护肤大礼包，携手共度美丽人生。同时我们也希望所有的观众朋友在非诚勿扰节目播出的过程当中登录非诚勿扰在新浪上的官方微博，参与我们的节目交流和互动。好了，开始我们今天的节目，有请一号男嘉宾。我叫滕敏乔，27岁，来自上海。这位是真爱网校的副教授，滕敏乔，欢迎你。我发现你出来的时候有点不太自然的东张西望了一下。我是想开场给大家唱一个歌的，然后没放进去。我们的音响老师把这事儿给忘了，我替他向您道歉。现在我们再来，然后我就尴尬了。你就唱完我们再选，来。一首《大笑江湖》送给大家，希望大家一笑解千愁。我手拿流星弯月刀，喊着响亮的口号，飞檐走壁能飞多高，我坐船练习水上漂。啊啊，林子大有好多的鸟。啊啊啊啊，江。他们的意思就是差不多了，可以了，大家而且觉得都唱得很好。看看对面24个女生。24位女生对滕敏乔印象如何？请考虑。请选择。4号。就是我觉得你的脸长得有点像城乡结合部，可能只是 C 货，不好意思。C 货的主要原因就是因为城乡结合的原因，是吗？对，发现有点高。这个不愿意，他上次来，他的爱情确认是他只要找跟金城武长得一样的，第一点都不行。你这个差得很远。没关系，没关系。我以为你会对他说：“好啊，我们大家看看你到时候怎么离开这个舞台。”这也是我特别好奇的事儿。我不能这么说。看他到底怎么走。我们来看他第一条动作。你们好。我叫滕敏乔，我为什么来非诚勿扰呢？在之前的节目里，我眼巴巴地看着我的心动女生一个一个的被带走，哎呦，我这心呢，拔凉拔凉的呀！如果我再不来的话，那么黄花菜都凉了，就鸡飞安的蛋打了。毕业之后的几年里，我做的工作是期货投机方面的工作，在即将开始的研究生学习当中，我的专业是公共管理方面。我有着正确的人生观、价值观、世界观、道德观、爱情观，我希望我能成为这样的一个人，忠心献给祖国，爱心献给社会，孝心献给父母，信心留给自己。在将来的工作当中，如果我有机会做一个村长的话，人民相信我，那么我就会让这一个村子受益。如果人民相信我，让我做一个乡长的话，那么我就会让这个乡受益。总之，归根结底一句话，我有多大锅下多少米，我就希望我最后能做一个有益于人民的人。敏乔，
我跑了这么多年，到现在其实还没有办法来准确的界定人生观、世界观、价值观、道德观和爱情观的差别。你能不能分享一下每一个观念，用一句话来说，你就分别你的人生观、爱情观、世界观、道德观、价值观？我跟黄老师有相同的物质观、意识观和实践观，所以你的观越搞越多，我已经记不住了。刚才一个观，现在又加了三个观。这乐嘉的这个问题啊，我就想，它是不是包含了这么一层意思？来到这个舞台是每个人展示自己，女嘉宾也好，男嘉宾也好。比如说，你说我身材好，大家能看得见；你说我穿衣服很有品味，也容易展示；你说我饱读诗书，来说两句也容易体现。你的人生观、世界观、价值观、爱情观、道德观，这东西不太好展示吧？你怎么让对面的女生相信你的那些观？我现在怀疑不是展示的问题，我现在觉得她能不能说出来的问题。你每个观，你能讲出来差别？因为我区分不出来这五个观的差别。其实他也不一定知道那些词的意思。来，我们看看女孩问什么吧。五号，男嘉宾，其实我觉得要想对社会有所贡献的话，不一定非要去做公务员。我觉得只要每个人踏踏实实做好自己的本职工作的话，那么最后到你死的时候，你可以说我这一生问心无愧的话，那就可以了。就是我的性格，要是做公务员的话，或者做行政方面的工作，那么可能会更大限度地挖掘我的潜力，体现我的价值。二十号，男嘉宾你好。你好。每个人的心都是有一个容量的，你会把很多东西塞到心里面。那我看到你把五个关都塞进去了，那你的心挤满的像个胡同一样的，那我怎么挤进你的心里呢？不是会被憋死在你心里吗？是会有血液流动的。就是你对自己的要求太高了。你知道自信和自负的区别吗？我只是对自己要求高，自信跟自负的区别就在于他能否成功吧。不对，我觉得自信和自负的区别就是自信在于别人和自己都看重你自己，自负是只有你自己看重你自己。我觉得你飞不高，因为你把自己看太重了。他好抬杠，我帮你。我知道，吴真真小姐好抬杠。对，但是如果我们自己不自强，不自信，那么就会被别人踩在脚下。可是你的自信来自于一些虚无缥缈的东西，就像刚才孟非和乐嘉老师问你的那些关，你都说不出来。二十号靠台杠，我问你，你说他刚才把那么多关塞到他的心里，他的心装不下了，那些观念你觉得到底是塞在了心里还是脑子里？你能分得清人的观念是装在心里边还是在脑子里边？我觉得他现在只挂在他的嘴上，其实是融入我的灵魂的。别把这个弄得人家是来找对象的，别弄得像亚洲大专辩论赛那样。哎，所谓什么观什么观的意思，不过就是说我们怎么样看待这一类问题，比如说爱情观，你怎么认识爱情？爱情至上，婚姻一定要有爱情还是什么？啊，所谓世界观就怎么样看待这个世界？这人人都有，是，只不过他说，只不过我说出来了，你没说出来。哦，是这样的。来，我们看下一条。我之前有两段感情经历，第二段感情我们谈了3年，但最后的分手原因在我，因为在那个时候我处于人生的低谷时期，碌碌无为，我就像一只长期滞涨的股票，这种情况谁又能忍受多长时间呢？最后我女朋友实在是受不了了，割肉了。参加非诚勿扰，我的劣势有2点。第一点是现在目前半工半读的状态，物质条件不是十分的优越。第二点就是长得很一般。至于我的理想女生呢，首先先决条件就是她能够接纳我妈妈，因为我是单亲家庭的孩子，我是我妈妈的全部。第二个呢，就是我希望她就是在思想上能与我有碰撞，不然的话生活简直是太平淡了。第三点是我希望她不抽烟不养宠物。第四点是我希望她能有耐心等到我成功的那一天，我们一起共享改革发展成果。23号，你说你之前谈过2年的那个女朋友是因为什么分的手？是因为她觉得你一直都不上进吗？还是一直都什么叫一直都不成功？就是一直很上进，但是不见成效。细节打败爱情吧。就是在这3年的时间里面，由于人生一直处于低谷，就是你最低谷的时候低到什么程度？一个月只能赚500块钱的工资吧。当时住在哪里啊？住在女朋友家里，跟她爸妈一块儿。那当时情况，她父母有给你眼色看吗？我跟她爸妈相处得特别融洽，没有给我脸色看。但是就因为我的这种
自尊心自强的这种心理，就是别人不说的话我也会着急的，不甘寄人篱下。他爸妈尽管很喜欢我，但是女儿的主他们还是做不了的。就只能在旁边提一提。那女孩的爹妈喜欢的，就那女孩不喜欢的。16号参加宾你好，你刚说细节打败爱情，那你觉得你是现实版的刘易阳吗？关于这个问题，我不觉得我是谁，就是我就是想做好我自己吧。不是，我只是想告诉你，你是现实版的刘易阳，可是现实版的佟佳倩并不多。我觉得是，如果你想找现实版的佟佳倩，你把那些关系收起来，踏踏实实做点实事，这样子你找佟佳倩会找得比较快。谢谢实在话，谢谢实在话。我正在做实事。6号。啊，蓝嘉宾你好，就是我觉得你蛮有社会责任感的，这样也没什么不好，有社会责任感他会有使命感。但是我很好奇，你为什么好像要求女朋友是不能养宠物的？有一点过敏。过敏？嗯。对狗毛过敏吗？啊，对，就是毛发的。谢谢。好，我们来看下一条。他除了满脑子肌肉之外，另外他还有一个强大的胸肌。他是一个十分细心的人。他会把自己的生活安排得特别井井有条。他用3年的时间读完了我们4年的课程。但是具体的原因的话，我想女嘉宾可以现场直接问一下他。他对朋友是十分仗义的。我最担心就是这个问题，因为我每次放假回家，大家都会把我的老公照顾得特别妥妥当当，我就特别的担心哪位姑娘发发好心赶紧把他带走吧。快带走吧，不然我老婆吃醋我都受不了了。最后藤井乔还强烈要求我说一下他的另外一项优点，就是他非常会唱歌。兄弟，你交给我的任务完成了，事成不成就在你了。如果在意他的女嘉宾，就请好好留下灯；不在意的，就请马上灭了他。这个谢谢谢谢。有预计到这个结果吗？预计到了。有没有人以前跟你相处的时候说你？说话的时候有一点点虚，有是没有啊？我问你呀，可以有。别人怎么看我是一回事儿，就是我做坚持，我认为对的东西吧。到目前为止，你不认为你自己其实是有点虚，对不对？对，我用4句话，来概括我自己吧。第一。4句话吧。第一句，他先说4句话，然后再想是哪四句。那要不然3句也行。自信人生200年，会当积水3000里，南筹岛海也英雄。这只有3句。真的？好。那不，那再加一句，把那个加一句。不讲其他的，就讲这个。其实你明明讲不了4句，你想先随便先开个口再说。然后开了这个口，一定要撑，想办法把这4句给撑到。这个就是我是说，虚，你能理解我的意思吧？其实没事，这个，我想临走的时候告诉你，只要你踏踏实实的，在这个世界上、社会上所有的工作做好了，都一样的造福人类、服务社会。谢谢。可惜不是你陪我到最后。刚才在场上我说我用4句话激励和概括我自己，然后当时一紧张就忘了第一句话是什么了。其实这4句话是经常用来激励我自己的。第一句话其实是面壁10年突破壁。我觉得我在台上没有表现出来的还有很多方面吧，只是因为节目太短了，真的是没有太多的表现的空间。比如说我很勤奋很上进的一面，比如说我不服输的一面。其实男人真的有很多面，今天你要哪面呢？他非常在意自己的这个公众的形象，而且对自己的期许很高，也不一定就是坏事，但是确实还不够成熟。好，慢慢来吧。有请下一位男嘉宾。来自山东烟台，这位男嘉宾来自百合网，郝杰，欢迎你。
看看对面24位女生最喜欢哪一个。24位女生对郝杰印象如何？请考虑。请选择。谢谢大家。1号，我觉得男嘉宾有点紧张，一直吞口水，然后又就是呼气。你见过上来不呼气不喘气的人吗？你有咽口水吗？刚才听到的有的观察的还挺细的啊。11号，我就是感觉个人长得有点太成熟了，我不太喜欢那样的，然后就是感觉有点蔫儿的那种，没有精气神。有关这个问题等一下看一下 VCR 你就可以知道我是什么样类型的人。啊，那好吧，我们来看一看。大家好，我叫郝杰，我从小跟随父亲在部队长大，从18岁开始父亲就没有在物质上对我提供过任何帮助，我靠自己的努力在烟台有了房有了车。我目前是烟台市一家事业单位的普通员工，工作普通，但我不普通。成大事者必有强健的体魄，我用几乎残忍的方式对自己的体能进行训练，每周我骑自行车50公里以上，我用奔跑的方式征服高山，我做这一切都是为了将自己塑造成了一个全能男人。我是一个先立业后成家的男人，目前的事业没有多少起色，这让30多岁的我感到十分焦急。我决定未来创业做老板，所以我工作之余做了很多兼职，摆过地摊，在商场卖过家电，开过出租车。我即将走进风雨，创造未来，亲爱的你愿意与我同行吗？23号，对不起，唐老师，好，为什么18岁你父亲就不给你任何物质上的帮助了？培养一个男人吗？这是我父亲的一种培养方式，比较西方一点。那你18岁以后是念大学吗？还是就工作了？读大学就不给你任何钱？对。哦，这个很不容易啊。大学是我是上课之余就是打工。我看那个片子里边的时候吧，这小伙子看上去挺精神的，挺年轻的。对。到现在看，好像跟那个片子里边看上去，你像他叔叔。哎，这怎么回事？这个，你能解释一下吗？用一句话来概括一下，就是男人有很多面。这也是一个说法。8号，你说你要成为一个全能的男人，只是。像铁人三项那种全能吗？还是整体的全能？你认为全能的是哪几呢？男人用我们一句话来概括，就是野蛮其体魄，文明其精神。不但要有强健的体魄，更要有智慧的头脑。23号，我看你在那个 VCR 里你摆过地摊什么的，因为我上大学的时候反正我比较任性，我就觉得反正他们挺宠我的，我就想自己出来闯闯什么的，然后也摆过地摊什么的。我觉得摆地摊应该是挺能说的，然后生意才好，但是我看男嘉宾在上面，在台上面，反正不是，是因为太紧张了吗？你摆地摊的时候生意好吗？我生意非常好。我其实没上过舞台，因为所以一上来可能环境需要一段时间去适应。你要抓紧适应，不然一会儿我们灯都灭了。好的，我一定会。这都说摆摊要挺能说，不一定吧？我也摆过摊儿，是吗？不需要说什么，毛巾5块钱3条写在那儿。没有，你要招揽生意，你要那个让大家都过来。没有，不用说人过来买，我就收钱。所以你开不下去，最后你关门关掉了呀。对，成为主持人了。孟爷爷的气场比较强，大家从他那路过的时候，不自觉都会被他吸引过去。可能你得了吧，他那个时候屁吹气场。我那个地方很快就不卖毛巾拖鞋了，就被一个卖盐焗鸡的一个主给霸占了。看下一条吧。我爸不同意我们在一起。你怎么想的？我花钱太多，你养不起我的。初恋的失败深深地刺痛了我，
让我明白了，没有物质基础的爱情是不可靠的。所以我把事业放在第一位，爱情放在第二位。之后的四段感情，女方都觉得我条件不错，着急和我结婚，但是我觉得物质条件准备的还不够充分。最终这四段感情都因女方等不及了向我提出分手而告结束。我对理想女生的要求是高白美，身高要1.65米以上，皮肤白皙漂亮。我对女生还有一个特殊的要求，就是脸盘稍微大一点，带福相，像黄海老师那样就可以了。虽然我经历过5段恋情，但是我对于恋爱还是一个外行。我不会做家务，记不住女朋友的生日，不记得给女朋友买礼物。我不会把我的嘴给你，但我会把我的心给你。好了，提问之前先让黄老师发表获奖感言吧。原来好多人都骗我，他们经常跟我说我是小脸的，然后你上当了吧？你上当了吧？对，所以我那昨天就特别认真地问了一下，摄像到底算我算小脸还是大脸？其实坦率地说，我一直憋这句话憋了好久了。我认为你的脸应该是说，考虑我的承受能力啊，大入若含，应该还是比较客观的。不是，我后来明白了，那个摄像说我是属于中脸。为什么会显得大呢？是因为他脸太小了。你这一手就按住了，你小。来，我们大家现场的观众给我们黄老师脸打个分，大家是觉得大、中、小？你们大家觉得是哪种？小。感情用事，谢谢。感情用事。我觉得他这个片子里边最有意思的一个是，那女孩推开那20块钱，她很沮丧，捡起一块石头。我以为他是要砸那个女的，捡起衣物啊，扔向大海啊！你这那个时候已经那个样子了，有时候就像老爹掏点钱不就行了吗？不会的，我爸爸他培养儿子是用一种自始至终的一种，否则半途而废的话起不到效果。你会跟你爹妈要啊？啊，我会。二号。那个几次恋爱都是因为女方着急，然后你离开对方了。我想问一下，女方着急的那个时间还有原因有哪些？你能不能说一下？就着急结婚。在什么情况下？他就是想马上结婚，结婚，结婚。那我想，既然女方愿意，就特别想跟你在一起，那说明你们就是男女朋友阶段是不是已经处到一定阶段了？然后适合那个结婚的那个。不是这样的，就是在我们烟台啊，在我们那边女生是这样的，就是说首先看这个男人工作怎么样。你等会儿我打断你一下，你刚才说我们烟台，这个问题在南京好像也是一样。在全国，你要说，我以为这你要说点我们烟台，请你负点责任。你刚你下边说的话能不能代表烟台的女孩？如果不能，请你收回刚才那个话。是我收回。来，继续说吧。我们烟台是怎么样，我听一下，这都是这样的吧。来继续说啊，然后继续说，就是不太接受这种判断标准的感情，所以我会拒绝他。嗯，好的，我明白了，谢谢。15号，你刚才有说你觉得你现在的经济能力不够结婚，你要觉得要什么样的条件，什么样的物质基础才可以结婚呢？在我们这个，在我这个，你不要说在我们烟台啊，在我这个圈子里，我有点不太好意思，就是这样。哪怕又遇到很合适的女孩子，但是就是因为你物质条件上没达到，所以说你不会考虑和她结婚，是这样子吗？也不完全是这样。如果来电的话，我会折中考虑一下。其实她也不知道她在说什么。下一条。郝杰从小就特别聪明，而且也非常调皮捣蛋，喜欢欺负女生，揪女生的小辫儿。但是因为学习还不赖，所以老师都非常喜欢他。毕业这么多年，我们再见时，他唯一不变的是那种亢奋的生活状态。所以喜欢激情生活的女嘉宾，你们不要错过他哦。大家好，我是郝杰的辅导老师，我是英老师，我是金亚妮老师。我告诉你们哦，从认识他到现在，他一直告诉我们他是28岁，结果今天我才知道他有33岁了，老大不小喽。该怎么嫂子了，郝杰加油。最后一个问题给15号，最后一个问题给15号。我还想再问一下，你一定要个子1.65米以上的，要白的，就说白富美嘛，人家说的白富美。那么你找这个漂亮的女朋友，
是不是也很大一部分的原因是因为带出去比较有面子，是出于虚荣？不是这样的，首先我要纠正一下，不是白富美，是高白美。这哥们身上有被军人家庭训练出来的样子，他很多做的都是判断题、是非题，是这样的，不是，然后不是白富美，是高富美，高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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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美，不要随便乱说人家，扭曲人家，完全不一样。那你是什么？有一种叫男的叫什么？高富帅。你是不是高富帅？我不是。你是什么？高富穷。高富穷。高穷帅。高穷不帅。高穷帅。有点乱。再想一遍，到底你是什么？我拒绝回答。哎呀，这个问题太难了。这哥们儿也疯了。好吧，其实刚才的问话当中，我们也发现了。可能在你考虑婚姻的时候啊，把这个物质条件这一点呢，你自己很主观的把它定到了某个高度，这个可能和你上一段失败的失败的恋爱有某种关系，可能和女方的家里边也有某种关系。但是我觉得并不是所有的女孩都这样，也不要再因为你没有办法给婚姻定一个非常具体的那个标准多少，所以呢还是人好比较重要，合适比较重要。谢谢孟非老师，再见。最后那个女孩把灯留下，有伤害到你吗？没有，没有，没有。你知道她为什么灭掉你的灯吗？知道吗？不知道。因为她想着她老板呢。王老师，我的一个朋友说要特意让我替他跟你握握手。哦，不是拥抱啊。可以，可以，也可以。他说“寒”就是荷花的意思。第一次知道，哎呀，他就想说，我第一次知道。谢谢。我要求的女孩是外在是高白美，而她的内在是更加重要的，就是她要能理解我、支持我，然后两个人能够在情感上有比较良好的沟通。场上的女孩可能对于婚姻的态度有所误会，我是在事业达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就会结婚的。在这之前，如果两个人就是合适，可以先登记，但是婚礼的举办一定要在合适的时候进行。看上去没有什么幽默感的一个小伙子，还带给了我们意外的很多的欢乐，谢谢他啊。观众朋友，如果想了解我们24位女嘉宾的个人资料和联系方式，现在可以拿起手机编辑短信81251加女嘉宾编号发送到10666666620，或者登录步步高 vivo 智能手机非诚勿扰的官方网站给他们留言。想要征婚相亲交友的朋友，可以通过百合网或者真爱网、新浪微博，或者通过现场报名来到非诚勿扰的舞台，在这里追求你们的幸福。有请下一位男嘉宾。现场的观众朋友们，24位女嘉宾，你们好。我叫崔晨瑞，来自深圳，今年28岁。崔晨瑞，往前走两步，欢迎你。看看对面24个女生最喜欢哪一位？这位是真爱网向我们推荐的男嘉宾。24位女生对崔晨瑞印象如何？请考虑。请选择。谢谢大家。9号。我觉得他这一身穿的还是属于比较保守的那种吧，就是没有太大的亮点，但是也没有不对的地方。你喜欢保守的还是？保守中带点奔放，奔放中带点保守，谢谢。这就是属于那种说了跟没说一样的话。哎，好，我们来看第一条片子。我叫崔晨瑞，是黑龙江人，2009年来到深圳，目前在深圳一家房地产公司做行政管理工作。在公司，我主要负责外联接待工作。除此之外，我还是一个文艺骨干，主持过公司的年会，
之前在《世界之窗》也担任过主持人。虽然我是东北人，但是我的生活蛮细腻的，在日常生活中我喜欢煲汤，因为我觉得煲汤就像两个人过日子一样，慢火炖才能更出滋味。平时我还蛮喜欢运动的，除了打羽毛球之外，我还非常喜欢爬山，因为我觉得在丛林穿梭寻找路的过程中，就像不断地寻找自己的人生目标，这种感觉还蛮刺激的。我还是有缺点的，我这个人说话不急办事儿急，在工作中想到的问题要马上解决，一秒钟都等不了，所以很多合作伙伴私底下叫我摧残。你老板是一个比较急的人还是一个比较慢性子的人？其实在整个工作环境中大家都比较急，一件事儿接着一件事儿，如果要是不赶紧办完之后，下面就会堆的一大堆的事情。但如果这个事情不是你一个人办，需要好多人配合，刚好跟你配合的其他同事是一个比较慢的人，结果你怎么推进也推进不下去，那这个时候出现怎么办？一直要不停地催他，要不然的话就像您刚才说的，很难很难往下做了。就是你刚刚片子里面说的，如果第一时间解决不了，那你会有什么样子的表现？挠门。你催人家，人家不会烦吗？不会有人会跳起来吗？没有，我如果第一时间解决不了的话，我要问清楚，问他一下这个解决不了的原因是什么，之后找到原因之后再进行下一步的解决方法。我给你分享一点我的一个职业工作的心得，领导交给我的任何事儿我都不着急，我都慢慢做，因为我知道领导交代的事儿永远也做不完。你说他交给事儿，本来以为你三天交给你三天做完，我一天就把它弄完了，你以为没事了吗？老总说啊，不错不错，那还有那这几个你去办一下，又来了，慢慢做嘛。他讲的，我回去之后也是按照这种，慢慢做的态度。你认同吗？你如果按照他的方法去做的话，不出三天你就被你老板给开掉了。那我们再去找别的老板，我们再接着跳槽嘛。对。一号，你有问题吗？没有。哎，你想一个。想不出。好，想不出，我们大家停下来等他。你喜欢他吗？那就回答他好了。啊，你说你就是什么办事很急吗？你告诉我你喜欢不喜欢他？喜欢他的长相吗？长相喜欢不喜欢还要思考吗？啊，他可以。你不许这么吓他好不好？小孩本来胆儿就小，你喜不喜欢？你喜不喜欢？那吓傻了，这就。孟爷爷，我实在憋不住，有句话一定要说，因为我觉得男嘉宾真的超级虚伪。他又说自己生活很细腻，很喜欢运动，又说自己很急。我觉得现实中很少有这种做事非常非常仔细又很急的人。你觉得不觉得很矛盾吗？我觉得你骗的所有人。因为我在公司做的是，外联接待工作，肯定要心细是必须的，因为很多涉及到政府部门的。但是呢，有些事情急呢，就是说有些东西你要马上处理掉，要不然的话会影响下一步的进程。有人说过你孤陋寡闻吗？你应该和吴铮铮好好学一下三国，他会跟你讲三国里面有一个著名的人物叫张飞，他会跟你讲张飞的故事的。张飞我很了解，他是那种粗中有细的人，但是张飞的整体给人的感觉是他前期犯了很多错误，后期才会学得比较仔细。比如说他撕了他哥哥的徐州，当时被吕布抢走了嘛，后来他又在下邳，因为当时可能因为很多原因，如果张飞不撕掉徐州，这又来一个说书的了。一个二十号都够我烦的了，那边说西游记，这边说三国演义，哎呀我的天哪。但是我觉得我很喜欢张飞这个人，因为张飞真的，我觉得他这个真的是个真汉子，但我觉得他是张飞按照你的标准连 C 货都不到。四号，我特别想问你一个问题，你说他急你觉得你自己急吗？刚才他们几个人话都没讲完就被你抢走了。对啊，我还没叫到你你就急得就不行了，你就要说话。因为我又急又粗糙，所以我就觉得他怎么可以那么细腻了，他怎么能还比我急呢还糙呢？我可以说一句吗？好你来黄老师。四号女嘉宾啊，我想问你，你看到了他表达当中你觉得矛盾的地方，然后你就会认为这是他虚伪。对对对，不可以是别的什么可能吗？比如说他一紧张，他表达不好，或者是他对自己的认识本身就存在着一些可能偏差和失误，为什么一定要去归因为虚伪呢？我觉得凡事不说真话不办真事的人都不太真实。所以我特别希望我们这个舞台的一种气氛是什么呢？大家多沟通多交流，少下结论少贴标签。谢谢你，下一条。
你相不相信爱情？是很相信，还是很不相信？对于爱情，你会主动努力去争取，还是被动的静静等候？如果你问我第一段感情经历，我想应该是在这个象限吧。我的第一段爱情是发生在大学的时候，我们俩属于一见钟情，当时他活泼的样子，开朗的性格深深吸引了我，校园里教室里到处都留下了我们甜蜜的美好的回忆。大学毕业之后，我俩约定一起来到深圳，创造属于我们自己的生活。但来到这座城市之后，他的生活价值观发生了变化，他选择了比我条件更好的男孩。分手的时候，他告诉我，如果他是一块翡翠，那个男孩就是照在翡翠上的玻璃，而我什么都不是。如果你问我现在的感情态度，我想是在这个象限吧。虽然我经历这些，但我仍然相信真爱无限。在爱情里，两情相悦是很重要的。我喜欢的女孩是长头发的，带一些小活泼小可爱，当然孝心是第一位的。我最不能容忍的是对方的不真实，所以让我们坦诚相爱。我跟你说，你要是喜欢长头发的女孩，你是来着了，你有福气了。现场几乎19号，你看看，全中国头发最长的女人在这儿站着。你好，男嘉宾，你刚才说你喜欢长头发的女孩，那我想问你，头发越长你就越喜欢吗？你知道她有多长吗？来，你先给她看看，来，你站出来，再给她看。你让她看看有多长。来，看一下，看一下。哇，是不是破吉尼斯世界纪录了？1.93米。他人没有1.93米，头发有1.93米。你看到这么长的头发，你的血流会加速吗？我想选择的女生呢，和多长没关系，只要是她是长头发就好了。你越长呢，和我的那个喜欢你的这个指数越成正比。不成正比。应该是不成正比。我对，就是她头发越长越不喜欢。不是说她越长我越喜欢。她应该是有一个临界点，对吧？如果头发长1米很好，他长5米呢就不一定了。对，我就有点吓人了。我有一个事情一直没有问孙颖啊、哦，孙颖，我问一下，你以前谈过恋爱吗？有过。好，以前喜欢你的那些男人喜欢你什么？头发。好，因为这个事情你是感到喜悦还是感到有一丝的悲凉？很矛盾。你知道他们为什么喜欢你的头发吗？可能有这个癖好吧。我告诉你，只有两个原因。第一个，他们有恋发癖。第二个原因，他们带你出去跟他们的朋友们炫耀有面子。如果太长也不方便吧，出去不是出去不方便，做什么事都不方便。他洗个澡6个钟头，其中4个半钟都是洗头发。哎，那我想问一下19号，你怎么去分辨他们就只喜欢你的头发，还是连你的人带你的头发一起喜欢？很简单，你怎么分出来的？只有一个方法可以分辨、剃掉，就是把头发给剪短。他曾经试过，不过他后来发现是这样也解决不了问题。就是也是有一个要剃成你们这样的人，肯定不能接受。剃成像你这样，对，他能不能接受呢？他上次就已经说过了，他说他绝对不剪。你有多少年没剪过头发了？15年。对，那你15年前的男朋友当时是怎么评价这个事情的？那个时候我还没有男朋友。我觉得最有价值的问题是，如果从现在开始起，你发现剪了你的头发，你可以寻找到一个真正爱你的人，而不是爱你的发的男人，请问你愿意吗？所以我就从这一点上，我就想到，其实一个人身上如果有特别突出的某种东西的话，他真的很难分辨。比如他特别有钱，他就想知道到底是爱我的钱呢，还是爱我的人。他特别漂亮，他也怀疑到底是因为我漂亮呢，还是喜欢我的人。所以乐老师这个话呢，对孙颖应该是可以考虑一下，你要不然永远也分不清。我跟你说，参加《非诚勿扰》对孙颖只有一个价值。孙颖，我这个话听上去特别残酷，会让你特别不高兴，不过事实会证明的。因为你现在还有虚荣心，你舍不得放弃你的头发，因为在1000万人当中只有你一个人有1.93米的头发。不过如果你参加《非诚勿扰》，当你离开这个舞台的时候，你可以把你的头发剪掉，那一刻开始起，你的幸福就来了。但是我又想转念一想啊，头发已经是他身体的一个部分，他干嘛还要把它剪？他喜欢来个人喜欢这个，因为喜欢头发喜欢我，也不是什么不好的事吧？就像我长得很漂亮，那女孩说你到底是喜欢我漂亮还是喜欢我这个人？我这个人就包含了漂亮。但他有点担心，哎，尤其是钱呀、美貌这些东西是可以
很容易被失去的呀，他不像有一些性格品质他很难改。你这个问题，其实我们问的这个问题我们都问的是很傻的，他把头发剪掉了以后万一再得不到真爱他就死掉了，就好比说一个很有钱的人，他不知道你喜欢他的钱还是喜欢他的人，他把钱都烧掉。对，我们好像有病啊。好，来看下一条。总结我们崔同学优点就是细心体贴，您跟他出去的话他能为你备齐所有的所需物品，然后您只需要像大爷一样在前面走，留下他在后面收拾你的烂摊子就行了。他的缺点就是对感情太过于执着，他总想找一个他相爱但又能相互扶持的人，但是这样的难度太大了，但我希望他在这个舞台上能找到自己的真爱。有一次我们约了一帮朋友去打球，到了点的时候呢都没有人来，最后小翠他出现了，而且那一天他还生病，这一点让我很感动。最后留灯的九号有问题吗？没有，我觉得对感情执着挺好的。好，九号留灯表示他愿意跟那个，如果你愿意带他离开，不愿意表示感谢之后自己走。愿意，恭喜你。我在台上那么久了，一直人家喊我帽子姐，我今天一定要把我帽子摘下来再听。好的。拿掉帽子之后，我感觉你好像少了一个器官一样。来，有话要说吗？最后。好好好，祝福你们。谢谢谢谢谢谢三位老师。恭喜男女嘉宾获得了娃哈哈营养快线幸福天线提供的爱情彩礼，恭喜男女嘉宾获得了京东网购商城提供的护肤大礼包，携手共度美丽人生。为自己所爱的人无怨无悔的付出，这就是幸福。我希望我和古欣在未来的交往的道路上能够一帆风顺，最后走进幸福的婚姻殿堂。在以前的很多期节目中，我看古欣一直戴着很可爱的帽子，而且看起来非常漂亮。今天您为什么最后把帽子摘掉呢？那我先问一句，你觉得我摘了帽子漂亮吗？摘了帽子更漂亮。我上台戴的帽子是一种状态，然后我下了台是个全新的开始，所以我打算把这个帽子拿掉。我觉得古欣戴着帽子也非常可爱，而且非常调皮的样子。如果你喜欢帽子，以后会给你买很多顶帽子。你刚才乐嘉说那个有钱人说他不能判断你到底是不是喜欢我的钱，那个事儿，我以前转过一个微博，是我看到别人说的一个故事，我觉得挺有意思的。有一个很有钱的小伙子隐瞒自己很有钱，去跟一个女孩交往了半年，那女孩发现这小伙子不是个穷光蛋。那女孩说，没关系，我喜欢的是他的人，我不在乎他有没有钱。另外有一个穷光蛋，他装有钱人，装了半年和一个女孩交往，被人发现了。这个女孩非常恼怒地说：“你这个骗子，我最讨厌人的品质就是欺骗。”有请下一位男嘉宾。叫林一辉，今年28岁，来自广州。林一辉，欢迎你。看看对面24个女生最喜欢哪一位？这位是真爱网向我们推荐的男嘉宾。我哪知道？这样，你先挑，然后再慢慢问。他上来就问了一个女生生活习惯方面的问题，我真答不了。24位女生对林奕辉印象如何？请考虑。请选择。21号。男嘉宾，我是觉得，跟年龄跟你的长相有点不是很符合。28岁不该长成这样吗？可长得有点着急了。我从来对男嘉宾上来的服装方面，我从来没有什么意见。但是我今天觉得，这双鞋和裤子确实有点不太搭。是吗？
对呀、啊，因为我是素食者。素食叫素食和这个。吃素的人穿布鞋比较搭。我是说裤子和鞋子不太搭，就是素食就要穿这样的鞋，但也可以考虑换条裤子。好，这不是重点。来看他第一条片子。大家好，我叫林一辉，现在在广州从事服装销售行业。我未来志向是做心理咨询师，去引导人们获得幸福。因为我有一个非常不好的童年，影响了我一生的选择。我的父母关系一直不融洽，常常因为小事在吵架。幼儿园的时候，我的父亲提出离婚，这给我的心灵遭受一个很沉重的打击，变得很叛逆，沉迷于打游戏，然后到一些小偷小摸的那些不好的习惯，所以我学习一直不好，到职高就辍学出去工作。我过去一直怨恨我的父母，但是自从去年之后，我开始接触国学，让我开始检讨审视过去。我发现自己很自私，太自利，一直在索取，都没有看到他们的付出。我现在已经不恨我的父母，我开始感激他们。我喜欢国学，国学能带给我正确的人生价值观和树立我的正确志向，也希望我未来的女朋友能够和我一起学习国学，传承国学的一些文化精神。在父母双方当中，你和哪一方的关系会有没有好的，还是说两个都和你不好？其实都不好，因为我不懂得怎么去爱父母。有过暴力吗？从小到大？有。狠不狠？狠。到什么程度？到刀疤。李千木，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好像在之前你曾经是有提到过，你的父亲因为特别喜欢喝酒，其实酒醉的时候其实也会从小对那个男嘉宾说他从小时候，其实我一直到12、13岁的时候我才知道父母之间是不吵离婚的，因为我有记忆以来他们都在闹离婚，就很大以后才知道其实别人的父母是没有离婚这个话题的。我父亲也是会有暴力之类的，但还好。那我还是想问这男嘉宾，那你觉得你的父亲该怎么样看这一段，同样这一段经历？这个家庭婚姻不幸是一个结果，那我们如果只在这个结果中打转的话，可能我们走不出来，但是我们要发现这个结果的种子，也就是它原因出在哪里。李千墨，你走出来了没有？他们都走了这么久了，我们可以引导他们回来。他的父母已经走了。不好意思，我没有怪过他们。我怎么觉得你还没有走出来啊？我没有，我从来没有怪过他们。但是可能我没走出来的是因为失去他们，因为我在他们还活着的时候，我已经认识到他们夫妻之间所有的问题是他们之间的问题，他们没有亏欠过子女，他们已经尽他的最大力来对他的子女进行负责任，尽管他们对我们并不是你们所常规知道的那种父爱或者什么爱的。你能不能面对自己想一下，你今天的性格和你现在的生活状态，你认为有多少是你父母或者说这个家庭带给你的？我在我24岁那年就知道我的性格是我童年整个的成长经历所促成的，包括自闭、自卑各种的问题，我也一直在调整。这个话题有点沉重，但是好像台上有类似经历的女生还有15号。我想说我爸爸和我妈妈也是我高中时候离的婚，他们很早就分居了。小时候我调皮，我爸爸妈妈经常打我，而且是男女混合双打，但是我其实一点都不恨他们，相反他们离婚我很高兴，因为我觉得如果说我成为他们的负担，让他们还有那么多年的日子不快乐的话，我也会不开心。相反如果说他们不考虑我从此离婚了的话，各个过的快乐日子，我觉得这样会更好。他们的离婚没有对我造成任何伤害，我爱我爸爸也爱我妈妈。刘宇，你这么积极的举手，你也有一段不堪回首的往事吗？你现在特别喜欢 A 加货，是不是跟这个也有关系？我觉得我的不堪回首往事只是因为我一直在喜欢或追求那些 A 加货，因为他们
都不怎么喜欢我，我也没真的得到过他们，所以就很执着。但我觉得男嘉宾，这跟你的父母有什么关系？这不是父母的原因。我想问男嘉宾的是，他说他研究国学，我很感兴趣，因为国学的泛称就是四书五经嘛。四书五经主要倡导了有八德，也称为八淡，就是仁义礼智信孝悌忠。我想问你觉得作为一个现代人，你具有这八德或八淡中的哪一德？我自己还得反思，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我们得慢慢的把这个冰把它融化掉，然后才能走回去那条正确的道路。仁义礼智信孝悌忠，你用了哪一个？如果你一个都不用，孔夫子说这不是人。连乌鸦都知道反哺，你知道吗？乌鸦是孝，大雁会南飞，它是忠，它忠于另外的母雁。所以说你觉得你拥有一德吗？你觉得你拥有哪一个？我觉得最少我还拥有孝，至少我对我父母还是比较好的。那七个都没有是吧？至少我拥有一个，我还可以是个人。他肯定比你多。第一，他人，他现在当着成千上万的人正在诉说他对他父母的情感，这就是孝。所谓忠，他忠于自己的内心，他一定比你多得多。我觉得忠的话，这世界只有关羽是一个是忠的代表，其余的人不讲三国演义，不讲三国演义，好吧，我再听下去就会疯了。这边三国演义，这边西游记。国学不是用来检讨别人，是用来检讨自己。我觉得国学是用来升华你的品质的。四书五经讲的都是让你去做一个好人，做一个拥有八德最好的一个人。对，他们要把咱弄成百家讲坛。二十号，不讲西游记，讲点别的。男嘉宾，我很佩服你身上有一点，就是你特别会面对自己过去的小偷小摸。我们现在只看到你站的高度，不看到你站在什么上。命运给你一些垃圾，你把它堆到一个高度站上来，我觉得你也很牛。像你这样子能够面对自己过去的过错，我觉得特别好。你知道为什么让你说话吗？你总有办法把比较沉闷的事儿，那个情绪把它稍微带出来一点。再请吴真真问一个问题啊，就是刚才四号刘颖呢，用比较严厉的词藻对这位男孩有一些评价，那你有没有什么话要对四号说？我觉得当你面对一个人的时候，就像对着一个镜子，你用你自己的内心去面对他，如果你能给他撒点香水，你自己也能沾到一些。我们再一个，我喜欢吃素食，是因为我们人类是天生的素食者，我们的牙齿跟素食的动物是一致的，我们的肠胃跟素食的动物的肠胃也是一样的肠。当我们把眼睛闭起来的时候，我们闻到的那些植物、闻到的水果都是非常的香，而闻到的那些肉类是有一股腥味的。自从我吃素以后，我的身体很健康，身心很和谐。天然的蔬果，营养健康美味。林奕辉给我的印象就是很乐意助人，诚实稳重，他缺点就是有点小气，有点抠门。不会经常请女孩子吃饭啊，喝水啊。那时候他有追过我，但是没追上。以后啊，追女孩子一定要大方一点，然后这些都是最基本的，好好学习哦。林奕辉加油，冰雪雷。十号，为什么你之前追过的女孩还让她给你录这个 VCR， 然后还爆出这个料啊？十号，为什么你之前追过的女孩还让她给你录这个 VCR， 然后还爆出这个料啊？就是说我把自己过去展现给大家看，我把这个面具撕下来，我一天24小时很快乐。你能这么说，我很高兴。23号，你吃素食的话，你是长年累月的都在吃素食吗？然后你不会缺蛋白质吗？不缺，你看我像缺蛋白质人吗？我就看见你还挺瘦的。我们这儿看不出谁缺蛋白质，但我能看出谁缺心眼儿。他刚才一上来，在我耳边问了一句话，这句话现在可以告诉大家，他上来就问：孟爷爷，他们上面谁吃素啊？现在大家可以把手先放下来，有吃素的女生举手，我看一下。没有。那你锅边菜行吗？
哎，这个词儿我大概好像明白意思，你再解释一下什么叫锅边菜。同一个锅里，我可以不吃荤，只吃那个素吗？就是肉丝炒某某，我只吃那某某，对是吧？就是说我们那个看那个动物啊，它也有那个生长那个不行哎，那个肉丝的动物脂肪的这个油沾上了也不纯粹了。如果说那样，我能接受，就是肉丝炒某某，红烧某某的土豆烧牛肉，我吃土豆，但是你寡烧土豆不行。就是我是这种人，这可以吗？也不行啊，好吧，你过吧。要找一个绝对吃素不吃荤的，恐怕有点难。但是呢，我愿意在我们的这个摄入的那种各种东西里边，把动物蛋白略微降低一点，可能是有好处的。但是呢，也不必要就是完全不吃。当然，你可以这样吃素也有利于健康。但是我听说一些营养学专家说。完全吃素对身体未必有好处，但是降低一点动物蛋白有好处的。来看下一条。虽然我谈过七八次恋爱，但是我觉得自己从来没有爱过。我过去的恋爱模式都是在欲望和满足上面把自己的缺陷缺点全部隐藏，把自己的那个优势过度的放大化，最后他们发现我的这份爱只停留在这个思想层面上，所以最终他们选择离开了我。通过反思，我发现欲望和满足永远都是寂寞、空虚和瞬间凋零的。真心去爱一个人，去付出，他获得的是永久的快乐与幸福。我希望能找到一个能相夫教子、能了解他天性的一个女孩子。另外，我是一个素食者，我也希望能够找到的另一半也是素食者，跟我一起过健康的生活。过去那个追求欲望满足、自私自利的我已经不存在。这次我来，带着一份真诚、真心去换取一份真爱。最后一个问题给24号，男嘉宾，你喝开水吗？喝开水。那你杀的虫不是生命吗？那只是水分子。一碗水里面有84000虫，你不知道吗？对，但是我们就是我身边有很多你这样的人，他们会放一些鱼和虾表示有爱心，他们会吃素表示自己在做一件事情，他们会穿布鞋表示自己跟别人不一样，但是走偏了。谢谢。好吧，我只是建议，比如说你选择，另一半的时候，你想，如果你假设，你碰到一个你很喜欢的女孩，她也很爱你，也是符合你相夫教子的种种要求，只是因为她目前还不能做到完全吃素，而你拒绝了这样的一段感情，你觉得值得吗？另外最后一句话，很多人都经历过一些磨难，都曾经心里有一些阴影。我觉得一个男人在走向成熟的时候，是能够把那些痛苦和不快慢慢在心底把它融化掉，形成他自己身上的某种力量，去更阳光地面对未来的生活。我们希望看到的你是特别健康的去面对别人，面对生活。好，再见。台上女嘉宾也好，那个电视机前的那个朋友也好，就是说很多都是家庭离异的，我也希望把这个方法能够分享给大家，希望他们的家庭能够复合，大家能都有一个完整的家。可惜灭灯灭得太快了，然后都来不及去分享。我失败的原因是因为场上24位女嘉宾对我的误解还停留在过去自私自利，只是在欲望和满足上的我已经不存在了。现在的我是带着一份真心、一份真诚的爱去爱别人。有请下一位男嘉宾。大家晚上好，我叫钱刚，来自北京，3位老师好，24位女嘉宾好。钱刚，欢迎你。看看对面24个女生。这位男嘉宾来自百合网。
二十四位女生对钱刚印象如何？请考虑。请选择。谢谢大家。二十二号。男嘉宾你好，我觉得你上台的时候有点面无表情，好像在拍身份证照片。平时可能习惯了吧。二十一号，你对他的印象？男嘉宾挺有男人味的，还看起来还蛮成熟的。好，谢谢。他有介绍过吗？我怎么完全没有印象？我也不敢回答你。你有介绍过吗？我就上次那个遇到相亲的那个人呐。哎呀，什么东西？遇到什么相亲的？来了一个小伙子，跟他相过亲，差点被弄死的那个。就是那个下雨不给人伞的那个。哦，想起来了。啊，你这么一说，我记起来了。就是你啊，就穿了个白色的，不认识了。这个我们要批评大家，这个业务荒疏，对吧？虽然我也没想起来他是什么时候来的，对吧？来，我们看他的第一条片子。大家好，我叫钱刚，北京人，岁数不大不小，出国留学又待了三四年，目前在武汉创业，应该算是一只有公司、有股票、有学位的三有真海归。小时候比较调皮，学习成绩也不是很好，高考前一个月的一模考试只考了300几分。我的性格呢比较叛逆，就不信这个邪，所以我用了一个月的时间把所有的教科书看了一遍，最后高考的时候比一模考试提高了将近150分，考上了一个二类的本科大学。由于以前没有养成良好的学习习惯，所以大学毕业的时候英语四级没有过，后来有机会出国深造，我就不信邪了，拿英语我就读不下来，一年半的时间我拿到了机械系统工程硕士学位。回国以后在一家私企干了3年的机械工程师，还是由于我这个叛逆的性格很难适应朝九晚五的生活，于是2009年辞职，目前在武汉自己创业。我的理想说伟大一点，就是把中国制造变为中国创造。我相信性格决定命运，经历也会影响性格，路是自己选的，爬也要爬着走完。十一号，你有一种就是看着就像老大的那种气质哈，然后像朋友确实有这么说过，啊，声音也是挺沙哑，挺感觉挺有味道的。感冒了，感冒了。哎，你今天的身体状况和八号很般配。十八号，就是你刚刚 VCR 提到说你比较叛逆是吗？是的，应该是这样。你的爱情观当中也是比较叛逆的那种吗？比如说女生认为这种观点是比较正确的，然后你却认为这个观点不太正确，你是会坚持你的立场呢，还是说会考虑女方的感受呢？从以前的话，小的时候可能会比较争得比较激烈，但是现在的话，我觉得更大一部分是要沟通。谢谢。好，谢谢。五号，我的经历跟你特别的像，因为我高一进去就是学校里的慢班，高一的时候差点还留级，然后到高考还差3个月，班主任跟我妈说他肯定考不上大学，就是那样的。然后我也是，就是突然就高考比平时模拟考一下子多考了100多分这样。然后平时也有小朋友在网上联系我，就是中学的小孩，那我就会告诉他们说，其实中学的成绩不代表什么，因为我在成绩那么差的时候，我都没有怀疑过我以后会变好，因为那个时候我跟同学说我要考政法大学，别人都以为我疯了。但是我觉得就是自己的信心是很重要的，就是我想跟所有的小朋友说一句，你想成为什么样的人你就会成为什么样的人，这点跟你就是经历特别的像，所以跟你分享一下。你很喜欢他对吧？还好，是还好吗？还是说，我怀疑五号有点喜欢这种看上去有点坏坏的这种男人。他肯定喜欢。我说个题外话，我很喜欢你这段话，因为那个我女儿啊刚中考完，然后成绩挺好的，挺好的啊。我特别不喜欢他这段话。因为我听到过很多上台来的男嘉宾，女孩说我感觉还好点，我最恨那些男的来说，哎呀，我反正那个中学吧，就是混玩打游戏，打篮球踢足球，跟大家玩混，最后了还有3个月，突然哎要考大学了，3个月看书清华，要让我这种6年都在好好学习，就是因为智力方面的障碍没考上的人情何以堪？
要有信心，就是我的意思，要对自己有信心。最讨厌说这种话的人，我六年都在认真学，老师就是说智力妨碍了我。你六年都没搞明白，你不适合念书。哎，好，来下一条。我曾经有两次持续时间比较长的感情经历，一次七年，一次八年。其中的一段是我的高中同学，高中三年后我考上了外地的大学，于是开始了数年的异地恋。这本该是恋爱最好的季节，我们只能靠无数的书信和无数的电话卡来维系的感情。很可惜，我们还是败给了时间和距离。后来机缘巧合，我就出国了，在国外我认识了他。有时候命运就是这样捉弄你，跟上一次的感情惊人的相似，只不过这次不是异地，而是异国。在四年的异国恋之中，有一个小插曲，算是在错的时间遇到对的人。我认识这个女孩，性格真的跟我很般配，我对我的感情开始动摇。后来我父亲对我说，男人要有责任，要有义务，于是我还是坚持了那段异国恋情。只是没有想到，我的坚持并没有换来我想象中的结果。人的一生要找到四个人：你自己，最爱你的人，你最爱的人，和那个陪你走完一生的人。所以这次来到《非诚勿扰》，想借助这个平台找到我的那个他，他会是那个合三为一的人。谢谢大家。二十四号，这里。因为很少有男嘉宾上来，一看让我发，我觉得有点怵哈。我这个男嘉宾上就给我这种感觉，他上来，我觉得哎，这个人怎么比我还凶啊？不认识我人或者不熟的人，第一次见到我，可能都会有这种感觉。你凶不凶我不知道，反正他是挺凶。哎，那个楚慧，你自己也会觉得自己比较凶吗？哎，我凶起来是很可怕的，这个我自己知道。你有打算调整吗？那要看遇到什么事情，就是我很少会非常凶，但是一旦我凶起来是很可怕的。我就很好奇，如果像你这么凶的男人跟我这么凶的女人，这块日子该咋过呀？一人一把。有句话说叫人不可貌相，其实人的外表是爹妈给的，你改变不了的。那你凶吗？我就想知道。这只有相处下来才能知道吧。就分跟谁比，跟你比呢他就是小绵羊，跟别那二十三个比呢他还挺凶的。没这么凶。二十号，我也是有过六年的异地恋，就是一直靠电话维持，有的时候晚上就是走夜路走很远去打一个电话给他，然后再走夜路穿过森林回来。你在哪里生活？巴拉瑞特，就是我、那个、打一电话要穿过一片森林。就刚刚去澳大利亚的时候，我们的学校是在森林里面，然后那个森林是没有路灯的。那是魔法学校吗？还不是魔法学校，对，又学不到魔法，还要穿过森林一个人走过去。有时候就觉得自己一直觉得自己是在恋爱，包括回来以后他结婚了还等，这两年还是觉得放不下。其实上次有一个武汉的男生来的时候，我忽然慢慢的想明白了，其实这八年时间我都跟他没有在一起，其实都是我自己想象中的那个人。我想象中就像猪八戒和高小姐的爱情一样。他这也能扯上去？哎呀，这都能扯上去、就是、我快被你搞死了。我真的其实就是我想说完，就是猪八戒一直以为他爱着高小姐就可以把他放在心里面，天涯海角带着他走。你就会讲一些纯理论，实际操作一塌糊涂。没有，我如果遇到合适的男的，我愿意把什么都卖了，工作辞了，去他城市跟他在一起。其实你说的这是这样的，就是其实在分开的这个头一两年里还是有这种就是好像在身边的那种感觉，但是也是确实像你说的是自己想象的那种感觉。但是两三年以后的话，就是好像生活中已经失去就没有这个人了、哎、你有没有这样一种感觉啊？谈恋爱谈的时间长到一定时间以后会变成亲情那种感觉，就不想结婚了，会有吗？那倒没有。哦，但是在这个台上好像有一个人谈了七年恋爱，谈到后来就不想结婚了。我想听听看楠楠的故事。十四号。我之前有一段长达七年的感情，就是谈得太久了，到最后就觉得错过了结婚的最佳年龄。其实刚才我想跟男嘉宾发问这句话的，男嘉宾一段七年，一段八年，十五年的时间，你觉不觉得有点追悔，有点可惜？但他跟你的情况不一样，因为他那七年八年都是
见不到，难得见一下。你那七年不是，我三四年是在一起。但后来就是后边的三四年分开，后来都是这样。兄弟，他是七年天天厮混在一起啊，那时间长了以后，慢慢的，很多东西都已经激情消退了，大家都彼此对彼此的所有的一切都熟悉到不能再熟悉了。那如果说你这么讲的话，婚姻岂不是很可怕？因为你如果以后结了婚了以后，对对方必定还要会更加熟悉。那岂不是结了以后还会更加痛苦？所以恋爱完了，要想维持住这个关系，我觉得最好还是结婚，因为结了婚会让你们共同面对好多生活当中的，你恋爱当中面对不了的那些事儿。然后，所以这个恋爱的时间不宜过长。不宜过长，我也觉得不宜过长，一到两年差不多了。这段感情结束之后，我确实觉得，像是一个我自己身体的一部分离开了我。远远的永远的离开了我，尤其是当我知道他已经结婚，现在即将要为人父的时候。你是喜悦还是悲痛啊？我有点嫉妒他现在的妻子。所以你还是蛮后悔当初应该跟他结的？有些后悔，但是我还是希望他好吧，因为他毕竟还是一个很好的男人。谢谢。能用这种心态面对过去这么长的一段感情，我觉得还是不容易，也很好。我觉得每个人都应该有这么良好的一种心态。那是代价。钱刚虽然看起来很新潮、很前卫，但实际上他骨子里就是一个70后的保守男人。他是一个非常专一、非常纯情的人，他每次被甩掉都是非常非常痛苦。钱刚有什么优点？勇敢、善良。大度。缺点呢？缺点会做饭，这很少见吧。再比如说，这也是缺点。我说这就是缺点啊。我觉得他的缺点吧，没什么理财观念，估计花钱大手大脚的。这个今后的女朋友呢，肯定得作为他的一个理财顾问。不过这都是优点，我觉得这个该说的不该说的都说了，如果信不过我们灭灯别犹豫，如果信得过我们千万别错过。最后一个问题给六号。我跟楚辉有点像，我觉得看你有点怕，就是想问你发脾气是什么样子。有时候应该还是确实挺凶的。谢谢。好，谢谢。是。好吧，再见。好，再见，谢谢大家。虽然这位男嘉宾没有牵手成功，线下百合网将为他提供 VIP 服务，帮他找到适合的女生。其实我那些朋友呢，没有说我凶的，只会说我比较酷或者比较爷们儿，但是没有说到凶。但是我觉得，其实这些外形的、外在的一些东西，真的不是那么重要，而重要的是内在。具体这个人，你就是有一个很看起来很坏的外表，但是有一颗善良的心，比那些看起来很善良，但是有一颗很邪恶的心。我觉得我宁愿做我现在的自己。其实我对女孩子挺好的，真正相处下来你就会知道了。希望电视机前面的观众，如果对我有兴趣的，请给我写信。我很好奇六号，如果他当时不是这样回答，他说其实我的性格不是像你们看到那样，其实我脾气特别好的一个人，他如果是这样的表达呢？我不相信。两个不想好的。观众朋友，如果想了解我们24位女嘉宾的个人资料和联系方式，现在可以拿起手机编辑短信81251加女嘉宾编号发送到10666666620，或者登录步步高 vivo 智能手机非诚勿扰的官方网站给他们留言。想要征婚相亲交友的朋友，可以通过百合网或者真爱网、新浪微博，或者通过现场报名来到非诚勿扰的舞台，在这里追求你们的幸福。节目最后，感谢步步高 vivo 智能手机，感谢娃哈哈营养快线，感谢奥康鞋业，感谢节目合作电商网站京东商城。本场部分女嘉宾服装由京东网购商城提供。好了，谢谢各位收看今天的非诚勿扰，下期再见。